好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看一块这个美的的变频空调外机板，它这个故障呢是报这个 P1，你可以测一下电压保护 P1。首先我们要测一下这个300伏是不是正常，现在是290伏，应该是正常的。它这个主板的电压检测呢，它有两个，一个是交流检测，一个是这个直流检测。直流检测就是通过这颗电阻，然后这两颗电阻分压，然后会得到一个1点几伏的电压。我们先测一下这个是直流检测电压，这个是1.7伏，这个应该是正常的。然后这边交流检测，它是通过这个运放，这边的是五角电压是，感觉好像2伏左右。6角电压也是2伏，左右。然后这边是通过7角输出一个1.65伏。这个电压呢，感觉好像都是正常的。下面我们断电测一下它这个分压电阻的阻值是不是正常。好，我们先测这个地方，它这边有4颗这个12K 的电阻，这个是9K 多，这个是7点几，这个是12K， 这个也是12K， 我们反过来再测一下。这个好像还是7点几，这个感觉好像是这2颗电阻有点不正常。然后呢，像这种在路测量呢，它有可能不是太准确。然后我们测一下这边这个直流电压检测，这是一个11K， 看一下这个电阻是多大的。哦，这也是一个12K 的电阻。这个贴片电阻应该没有问题。这个电阻呢是比较大的，这是一个2兆的电阻，但是现在在路测呢，感觉测不太准，它可能这个主板上还有电，这个阻值测不太准。但是根据电压判断呢，这个电阻应该是没有问题，因为它分压之后呢，得到一个1点几伏的电压，应该是正常的。像这种贴片电阻呢，如果在路测不太准呢，我们可以直接代换，因为它报这个 P1 故障呢，基本上可能就是和这个电路和这个电路有关系，所以说我们把这4颗12K 的电阻换掉。好，这个换好之后呢，我们再测一下这个阻值，我们再路测一下。现在是6K， 这也是6K， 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6K。那现在测的这个阻值呢，和刚才一开始测的不一样了。那应该是这个故障应该是可以修复了，我们再开机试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测一下它这个拆掉的这4颗电阻，看看到底是哪一颗坏了。因为它这4颗电阻呢，它不可能同时都坏，肯定是有1颗坏了。
这个12开正常，这个感觉不正常了，它已经变成了11点几兆。这个12开也正常，这个也正常。那问题就是这颗电阻组织变得很大了。像这种贴片电阻呢，如果你再录测量呢，可能测不出来，最好是把它拆掉再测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已经变成了，现在又是80多开了，不稳定，40多开，而且它这个组织还是一直在变小，现在40开了。我操，这就正常了。哎，是不是我刚才测错了？怎么还有3个？那可能是刚才那个坏的崩掉了，不管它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接上这个压缩机，然后通电测一下。开机。正在检测。好，现在可以看到已经不报这个 P1 的故障了。然后我们测试一下这个外接主板。模拟设置。模式我们调到制冷。好，可以听到这个压缩机已经转了。好，那本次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